刚玩的。走，我先去跑了一公里。九十，等我有几声吗？慢点，慢点。啊干嘛？他啥都没干的吧？啥不能说话？话都不能说吗？干嘛？不行，我死得好，好冤呐！哼，那钱你上我吗？你别笑，来啦！哎呦我的妈！哎，我肥了，肥了！哎呦我去！肥了，肥，肥！小姐姐觉得光杯还不够，于是开始了第二次。快过来帮我！盘子都漏嘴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傍晚，好浪漫，月光下的你显得特别的好看。月傍晚，我喜欢。